喂 ，Hello， 谁是妈咪的小宝贝？是谁？谁是妈咪的小宝贝？是谁？王海玉是吗？是不是王海玉？王海玉是妈咪的小宝贝吗？是不是？哦，你怎么不说话了？说话。海玉唱歌，唱歌，海玉唱歌，海玉，哎，可爱的海玉 ，Hello，Hello。